1月8号，由中国新闻社主办的2019全球华侨华人年度评选颁奖典礼在北京举行，现场揭晓了2019全球华侨华人十大新闻、2019全球华侨华人年度人物以及特别致敬奖。全国政协常委、政协港澳台侨委会副主任裘元平，全国政协常委、副秘书长、致公党中央常务副主席蒋作军，国务院港澳事务办公室原常务副主任、全国港澳研究会创会会长陈佐尔，全国人大华侨委员会副主任委员董中元，中国侨联副主席齐全胜等出席典礼，中国新闻社社长陈陆军出席并致辞。中国新闻社自2001年启动华侨华人十大新闻评选以来，历经十余年，已在海内外侨界形成了一定的影响。如今，全球华侨华人年度评选已成为全景式回顾展示华侨华人年度重大新闻和杰出人物的重要窗口和平台。颁奖典礼首先发布了2019全球华侨华人十大新闻，入选的十大新闻分别是习近平会见第九届世界华侨华人社团联谊大会和中华海外联谊会五届一次理事大会代表，全球华侨华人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0周年，华侨华人参与一带一路建设，共享发展机遇，海外侨胞守护香港繁荣稳定，坚定支持一国两制，港澳居民、华侨凭出入境证件在境内办事更加便利，第十届世界华文传媒论坛在河北石家庄举行，中国两大侨商组织完成整合，全球华侨华人促进中国和平统一大会在菲律宾举行，美国纪念太平洋铁路建成150周年，华工贡献再获肯定，新加坡开埠200周年推纪念钞，三位华人被印上钞票。在随后的颁奖典礼上，2019全球华侨华人年度人物揭晓，入选者包括飞华侨领、菲律宾航空公司董事长陈永哉、美国报业大亨、企业家、爱国侨领、北京大学名誉校董方礼邦琴、菲尔兹奖得主、哈佛大学教授、清华大学邱成桐数学科学中心主任邱成桐、华裔建筑设计大师贝聿铭、著名归侨作曲家古建芬、人民楷模、国家荣誉称号获得者、新中国羽毛球事业的开拓者王文教、世界贸易中心协会终身名誉理事武淑清、美籍华裔篮球运动员、现效力于 CBA 北京首钢篮球俱乐部的林书豪、毛里求斯唐人街基金会主席林海岩、扎根当地华社、致力于在海外传播中华文化的华星艺术团。南侨基工群体获得组委会特别致敬。活动现场，南侨基工后人陈达亚、陈达利、黄瑞平、张宝祥上台接受奖杯，并现场朗诵《祖国，我来了》，重温当年历史，再现南侨基工对祖籍国的赤子之情。获得年度人物荣誉的数学家邱成桐在受访时表示，多年来，中国在科学上的投入不断增强，正在向世界一流水平看齐。我是中国人，当然是愿意更愿意培养中国的年轻人。中国现在就国家投资在基本科学越来越多，会发展得很快，这几十年来，尤其是这十年来，还不达到世界最低流的水平，但是慢慢开始了。毛里求斯唐人街基金会主席林海岩也获颁年度人物荣誉，他带领团队让昔日破败不堪的唐人街重新焕发生机，还制作一条长达108米的环保唐龙，打造出唐人街地标。唐人街很多人会觉得只有餐厅去买东西的东西，但是我是觉得唐人街是一个要有中国元素跟当地元素融合 的东西，会吸引很多旅游客去那边，你让他们多了解也多爱中国文化。颁奖典礼现场，北京歌剧舞剧院、马来西亚华裔歌手尤长靖、蓝天小天使艺术团带来了精彩的文艺表演。颁奖典礼在童声合唱《今天是你的生日》中圆满落幕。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